特别为你做了几道菜，你多吃一点。还有这姜母茶，趁热喝，很暖的。你不是最讨厌红萝卜、青椒还有姜的味道吗？这红萝卜的味道，我最受不了。还有这姜茶，只要喝一口就难过。可是你说过，为了心爱的人挑战不擅长的事，很有意义啊。今天是你生日，当然我要参加生日 special。可是你怎么样不擅长？为了另外一半做一些不可能的任务，成功才会有意义啊。是为了陈心怡吧？不，我是为了你。我希望跟你交换一件事情。只有我把桌上这些讨厌的东西吃完，你就把它穿上。好漂亮哦！这是我最喜欢的舞鞋，可惜我的脚。你只是没有勇气再穿上它。你记得5年前我们第一次相遇的时候，你就在台上跌倒。那时候我看着你美丽的微笑，若无其事地站起来完成立定旋转。我心里面想，天哪，这么勇敢的女孩子，如果我认识就好了。这5年来，你大大小小放了我13次鸽子，每一次我都很生气，可是我始终没有办法把你自私地留在我身边，因为我知道，白天鹅天生是属于舞台，不是属于我一个人的。我已经失去了立定旋转的目标。如果我愿意继续在台下当你的目标呢？就算是最后一次为我展示，试着重新站起来，可以吗？就算是最后一次为我展示，试着重新站起来，可以吗？对不起，不可能。我不需要因为你的同情而留在我身边，我不需要你的愧疚。我会变成这个样子，不是因为你，不关你的事。可是我没有办法看你这样消沉下去，不管你啊。即使我们只是朋友，我也做不到。更何况你曾经是我最重要的人。但是现在已经不是了。晨曦，请你不要用那种同情的眼神看着我，我不想让你看到现在的我。最后一张王牌季存希也失效了。随便你怎么说。那一边呢？校长心情怎么样？我还能怎么样？这些妈妈闭门羹啊，就把我喂饱了。光英九他妈妈一个人就喂了我快5、6次了。你还真有心。欠他的。现在我只希望他可以振作起来。不然这样好了，你现在呢，立刻就去买一个。那有用吗？好，我知道。怎么又是你啊？
只想你给我机会聊一下，拜托了。心怡啊，要落雨啊啦，这摆啦。没关系啦，我想要坐一下。好啊，你若要做哦，妈妈陪你做。哎，啊，你坐遮就是哦，要叫人陪你开讲嘛吼，我排第一个。哎，对啦，啊，我听迄落教会吼，甲青霞在讲，讲这阵时佫甲你哥哥聊。没有哥哥的啊。哎呀，我跟你讲，听妈妈的话啦，妈妈哦是过来人，爱情是什么物件？好笑甲上咸的伫倒位，你知无？好笑的就是哦，伊拢无预告，啊上咸的所在就是伊唔知你搬啥。我是感觉讲哦，你家己人伫遮烦恼哦，你不如哦去甲季存心问看伊即马到底是要安怎？我不想要知道他想干嘛。你看，你搁咧骗妈妈，妈妈目睭无花啦。妈妈知影，你去上海哦是为着季存希，你转来咱江湖岛嘛是为着季存希，你无讲，妈妈心内知知啦。不过讲到这季存希哦，人嘛是对你安尼有情有义呢。你无伫的哦，人伊爱逐工来甲我问讲，你去倒位？哦，我咧甲拍，我咧甲赶，人伊拢无第二句话呢。这2年哦，啊咱嘛拢无甲季家儿联络了啦。啊，人伊对咱江母岛的建设哦，我嘛拢有伫看到咧。其实哦，这拢是因为着你啦。不敢相信他了。我每一次给他机会，我都会摔得遍体鳞伤。你知影无？咱江湖岛的人也无啥物特别啦，就是皮肤高，皮较粗尔啦，啊，腹肚定定嘛。